现在这全是包子，我给你们看一下我这周围的包子，连个避包子的地方都没有了。你们看这个不是雪的，这是小颗粒包子，一个颗粒一个颗粒的啊。看看就是这样的，看小包子。然后现在这嘎达全是这种荒漠，想找个避包子的地方没有的。愿意心痛苦，不裝飾你的夢，別再將我心反覆的戲弄，寧願我攜着憂鬱歸去，像剛消失那陣風。今日湖畔照这濃濃秋意，柳樹依然卻已見不到你，感嘆人世之間聚散依依，落花流水春已去。誰願意一顆心永落空？誰願意只裝飾你的夢？但願我的心能隨風升空，飄到遙遠你心中。讓每聲喊聲消失於你的夢，讓每點小聲響於你的夢，感嘆人世之間聚散依依，落花流水春已去。刚才这里下的是雪，不是，刚才这里下的是包子，就那种小颗粒的，现在下的是雪。看那边，现在还下着呢，没有刚才大了，刚才特别大，全是雪，那边阴的很厉害，还有那边。男人一定要猛，不行。他从没有提过你的名字，他知道你在他心里某个位置。他说不打扰是最好的方式。你说你爱他，可那是下辈子。那个曾经被你抛弃的人，还依然在等你。那个为你放弃所有的人，还停留在原地。他渴望有一天兄弟姐妹们，收到你的消息。终于不下冰雹和雪了，天晴了，消息是你和别人男在一人一定起。要猛，不行。那个曾经为你发誓的人，总想着遇见你。那个为你可以付出的人，他总在骗自己。他说他这辈子再遇不见第二个你，之后他遇见的所有人都再也不像你。兄弟姐妹们好，今天实在翻不过七台打板了，到不了那个有狼的那个厕所了，前面大概有10几公里到20公里那里，就是那个厕所有狼嘛，以前吃过人的那个地方赶不到了。现在呢是晚上的21点23了，实在是赶不过去了，只能在这个信号塔下边这个房子里了。
希望这里开门吧。门。开着门 ，OK。给你们看一下，这里是什么样的？这里边呢，就是那个信号塔的那个电池啊。哇，这里还有这么多柴火，我天哪，还有柴火，蛮好的。看，这里就是有点吵，噪音太大了，全是这个电池。哇，看，这就是靠那个光伏发电吧，太阳能板。然后呢，这个就是那个信号塔，然后往那边走就是棋台打板了，再走多远我就不知道了啊！给你们看一下这边，然后这里现在整个浪的就是这个样子啊，无人区。真的是无人区这里啊！看，这就是信号塔。今天哥们儿呢骑了58公里，实在是翻不过那个棋台打板，也到不了那个厕所有狼吃人的那个地方，也到不了了啊！完让我奇怪是这里还有个门，你看看，这门是干啥的也不知道。好的，哥们儿今天彻彻底底的。在信号塔下边直播了，我这里是无人区，你别问我为啥有信号，我不知道，确实在无人区里，它确实有信号塔。看我后边这个是那个光伏发电板，就是那个太阳能板。这回呢，你们再问我啊，无人区怎么会有信号呢？你们自己看吧，我不知道。好，你们也看到我旁边搭了个帐篷，为啥呢？因为我直播在这个屋里，它吱吱叫唤很吵，所以我就只能直播的时候在这里，晚上睡觉的时候我就直接进去就行了，就是这个样子。然后再加上呢，我为啥呢？今天因为现在已经晚上10点了，我就不走了，因为我今天呢被下了雪，又下了雹子，身上交精湿，鞋也湿了，很冷，特别的冷。如果要是再往前赶的话，应该是12点到11点，也能翻过这个棋台打板，所以呢，我就，不往前赶了，就在这儿住了。这太冷了，也有点难受，全身都精湿刮打，因为我就这一身衣服，就这一身衣服。然后，如果屏幕前的兄弟姐妹们看到阿峰的视频，给我赞一手子，点个关注，感谢你们了，男人一定要猛，感谢我行。猛！